正点原子新品 T90 电烙铁，我们开箱来看一下，它一共有3个型号 ：T90A、T90B、T90C。打开来看一下，看都有什么东西。这是一个简易的支架，使用说明书、发热芯、主机。把其他3个都打开。T90A、T90B、T90C， 它3款的外观是一模一样的，都用的是 0.99 寸的高清彩屏，中间都有2个按键，一个 A 键，一个 B 键。然后这边设计有橡胶的防滑手柄，顶部都有 Type-C 的插口，用来供电。我们来跟 T80 对比一下，相比于 T80， 它更粗了，而且屏幕更大了。屏幕换成了彩屏，再一个它的功率更大。T80 它的最大功率是100瓦。T90 最大功率是140瓦，但是有一点需要注意，它的最大功率取决于你供电的这个电源，还要支持这些协议啊 ，PD 3.1、PD 3.0、QC 3.0。当然，有这些协议的充电宝也可以用来给它供电。那么 T90A、T90B、T90C 3款的外观一样，有什么不同之处呢？首先，它的功率不一样。T90A 它的最大功率是65瓦 ，T90B 最大功率140瓦 ，T90C 最大功率130瓦。再一个，它使用的烙铁芯也不同，像这个 T90A 它使用的烙铁芯是 T210，T90B 使用的烙铁芯是 T245，T90C 使用的发热芯是 T65。那么这3款烙铁芯跟市面上能不能通用呢？ T245、T210， 也就是 T90A、T90B。它的发热芯跟市面上是通用的 ，T90C 使用的 T65 烙铁头它是不通用，是专用的，这点大家需要注意。好了，为了节省大家的时间，我们就不一一测试了，就用这个 T90B 做一下演示。首先，我们打开这个盖子，将这个 T245 的烙铁头直接插到底，插上 Type-C 的供电线，开机显示 logo， 然后我们按下 A 键就开始加热了。450度，最高温度也是450度。然后这边显示它的电压、电流还有功率，最下边是它的功率条，中间是它的实时温度，左边是设置温度，下边1、2、3有3组预设温度。我们长按左键就可以切换预设温度。现在切换的是预设300度，再长按左键，预设350度。这里的温度会降到我们预设的这个温度。第3组预设温度是380度。好，我们同时按住2个键，进入菜单。菜单里边可以查看它的电压信息，光标选中它，我们长按 B 键就进去了。这里会自动识别我们电源适配器的这个功率还有电压。你看，这里是28伏5安，最大功率140瓦。继续长按 B 键。退出，我们单击往下走，看这里可以设置温度步进，快捷温度就是刚才那3组温度，再往下按休眠温度、休眠时间、待机时间、工作电压、功率微调、温度单位、语言选择、旋转显示、开机加热、温度校准、恢复出厂、版本信息，长按 B 键退出。操作起来没有那么复杂，挺简单的。好，我们现在把温度调到450度，最高温度。找完水来测试一下它的最大功率。大家看，达到了137、138瓦，将近140瓦。缠上汉西斯来测试一下它的花锡速度。1、2、3，开始。画了，大概3秒这个样子，花锡还是挺快的啊。那么这3个型号该怎么选择呢？主要根据大家的使用环境、使用场景，看你修什么。像我用这个 T90B 用的比较多，其实大家在我前几天的视频中可能已经看到了，我已经用这个 T90B 开始做维修了。如果说你修比较精密一点的板子，就选 T90A。好了，今天我们就暂时测试到这里，具体的使用效果大家在我的视频中观看。好了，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